记录北京本地一家3口住二环内胡同真实的普通生活。嗨，大家好呀，我是西子。哎，你们听我这咳嗽声是不是不太对呀？感觉咳得特别深，还有滋滋的声音。我这最近晚上老咳醒，太影响睡眠了。给我妈打电话的时候，她说我咳嗽这个声听着不太对，让我先买点枇杷膏喝。挂了电话我就奔药店了，店员给我拿的是京都念3枇杷膏，我一看怎么这么眼熟呀，就想起来原来我奶奶家也有这个。它是100年国货老品牌，化痰止咳效果好，是天然草本原料，止咳很专业。倒一勺含在嘴里酝酿一会儿再咽，冰冰凉凉的，有点甜，有点像喉糖的味道，比那种苦药水好接受多了。其实还可以加入1勺冲水喝。我看了一眼，它这个里边含有16味主料和3味辅料，多种自然草本原料融合而成，像川贝母、枇杷叶等药材。家里有大人小孩咳嗽的可以备上一瓶，冬季应对咳嗽就很稳妥了。今天周末我们去我婆婆家，带我婆婆一起出去吃个饭。我闺女就爱去她奶奶家。今天我们吃的是京味菜，点了一个红烧肉，这个是他家的招牌菜，确实很好吃，肥瘦相间，肥而不腻。还点了一个火爆腰花，腰花很大，就是感觉不太嫩呀。一个红烧鸡块、豆豉、豆角丝和土豆炖牛肉。好，谢谢。你是要碗里的还是要上面这块？碗里。那我要上面这少的，把多的给你，行吗？哎，我跟你们说，我闺女自己吃1碗米饭没问题，但是我不想让她吃那么多，就说我俩分1碗得了。我闺女从小就胃口好，嘴特壮，现在她已经吃的比我多了，吃什么都特别香。咱们就说养孩子这事儿吧，不吃饭着急，瘦了怕缺营养，吃多了她也着急啊，怕胖怕超重。有时候想想咱这代人的父母可真够累的，感觉就没有不焦虑的时候。你们听说那个4件套了吗？鼻炎、整牙、近视眼和专注力，说没有一个孩子是1样不占的。哎，你们家都占几样啊？来评论区说说呗，咱也互相取个暖。我是腰子，嘎腰子呢。哎呦我的妈！太吓人了！你这是个腰子就嘎腰子，这叫你吃不了那么多。你这碗里怎么还有米饭呀？你吃太多了你。看了吗？我闺女吃完了我分给她的半碗米饭，任老先生又自己吃了一份红烧肉里配的1味杂粮饭。你们说我有脾气吗？过来看看奶奶，跟奶奶一起吃个饭聊聊天，老人挺好的，我们就回家了。最近期末考试也没让闺女住奶奶家了，等寒假再来吧。得嘞，今儿咱先这么着啊！如果你也喜欢西子的生活 vlog， 可以关注我，后面我会持续更新。回见了您嘞。